到底是谁人教你的？你要是再练下去，必将外感内伤，心性大乱。我的心性很坚定，我娘给了我一副仙风道骨，我凭什么浪费我的天赋异禀？宁杀，啊，我们走。 怎么了？哎，不，我没事啊，天河。天河，你快放我下来！你放我下来！哎，臭野人！光天化日，不知廉耻。又是他！你刚刚说什么？一个盗宝小贼，一个叛徒之子，逼死了玄烨师姐，竟还敢那么嚣张！ 那你也嚣张一个试试！我早就想帮玄烨师姐出这口恶气了，这可是你自找的！这可是你自找的，凡夫俗子，庸才一个！天和，松手！你别惹祸！松手！他可是师兄，你怎么能打师兄呢？什么师兄师弟？ 何必在意这些繁文缛节啊？什么师公师尊，何必在意这些繁文缛节、啊？天河，你现在说话的语气跟神情，怎么跟玄霄一模一样？你老实告诉我，你是不是去见玄霄了？你那个引灵入剑，是不是也跟玄霄学的？看来你猜到了，那我再告诉你一件事情，我在玄霄那里。 看见了我娘。你跟他学剑法，是为了见你娘？也不全是。玄霄，他能让我成为琼华里面最厉害的弟子。只有拥有了实力，才能为我爹娘洗清罪名。凌珊这些事情你不能告诉任何人。天河星象突然异常。 一定跟学校练剑有关，不能让他这样下去。 还想激我？此乃速成之法，先要诱导出你心中的仇恨、愤怒、怨气，将其转化为灵力注入。 见。